夹馅虾，这是夹馅红魔虾、夹馅泰虾，各种口味的啊。然后再吃大马，哇！该说不说，今天红魔虾真肥。这是蟠桃，黄桃味儿。菠萝蜜口味儿。红魔虾、虎虾，今天就吃2只虾啊。这个大虎虾，开背了。这是黄虾线，我提前拿掉了。这个黄太哇塞了，还要显摆一下啊！我还要显摆一下，哇，这大脑子，
盘儿，下一杯一直就吃饱。爆缸了这红蘑虾。拼盘儿，来个这个满黄红蘑虾，这红蘑虾老好了，哇，厉害呢！满黄大黑虎，红虎酱，白虎酱，这黄是甜的。这虾要是熟了，这黄老多了。虾线很细，这虾。
红魔虾配小青龙啊，这个大红鹅吧。哇，完整的黄，这个黄这个颜色。哇，这黄真多，这黄这颜色。提前把小青龙给剥下来，肉啊，下囊啊，这里面还这么肥。串串香，这还挺香。
鹅肝。拼盘今天还要下多吃几只啊！桃子。
鱼子啊，这个大颗粒的红色的是鲜甜口，还有黄色的有1斤装有2斤装的，小颗粒绿色的，绿色是芥末味，红色是鲜甜口啊。大颗粒更脆，小颗粒也脆，大颗粒比小颗粒再脆一点。这个是芥末味。